在扬州观潮路吃一口食材新鲜、现点现烫、地道的云南特色生烫牛肉米线，到底是种什么样的体验？今天我们来的就是观潮路，吃的就是这家乔珊珊生烫牛肉米线。他们家这边都是阿姨每天在这边现做的，食材都好新鲜，蔬菜、牛肉看着都好吃。我们家的肉酱米线不鲜来找我。他们这边有各种各样的小料可以加，自己想吃什么、喜欢吃什么自己加就好了。尤其是他们家这个红油看着就好吃，就连这种新鲜的薄荷叶它也是有的。这个给你们挂一个云南特色木姜子。哇，这真的好有云南特色，刮起来好香好香的。朋友们，他们家这个生烫牛肉米线看着是真的香，而且里面的小料是真的多，都是随意炒随意选的。就这一口粉谁不馋啊？关键他们家这个牛肉都是新鲜的牛肉，就烫几秒钟就可以吃了。就这种新鲜的牛肉口感是真的好。再来一口米线感受一下，米线的口感也是那种 QQ 弹弹的。再配上他们家那个云南的木姜子，真的好香。而且他们家这一份里面肉是真的多，满满的都是肉，就连这个米线也是不够吃可以免费续的。而且他们家这个汤底也很鲜美，都是大骨头现熬的，一股那种牛骨汤的醇厚在你的舌尖里面环绕，这种感觉真的很不错。每次说上这样一口粉，到底是属于谁的云南 DNA 啊？还有他们家这个云南特色小吃爆酱豆腐，真的很有云南那边的味道。尤其是配上一口他们家这种云南的酸饺子，直接给我省了一张去云南的机票钱。比如他们家这种用竹篓装的，真的很有感觉。一口酸饺子喝下去也很清爽，就很解腻。还有他们这种大块的里脊肉，就小时候才吃过这种大块的。他们这个里脊肉又香又大又好吃的，还是外酥里嫩的那种。我真的感觉他们家生意超好的，就小哥哥一直在做米粉，就是真的做不停的那种。而且这种现烫的那种米粉肉啊，也都是那种现烫的，吃起来就真的很清爽很舒服。就食材这方面真的是拿捏的狠狠的，他们家的食材真的就是很新鲜的那一种。推荐你们如果有时间的，真的可以来他们家现场吃，就是因为现场它有很多那种免费的调料，你都可以选，而且粉也都是可以续的。好，那么屏幕面前的朋友们，如果你们有想尝一口这种云南特色米线的，真的可以来观潮路这家乔珊珊感受一下。好，那我们这期分享先到这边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